我多年饭不，这点看不出来吗？这机器就是我们家机器，知道不能看不出来。你是不是？哎呦，二叔，四叔，别争了。这三块都是陕西土著。啊？不可能吧？对吧？这都是我刚从李明的织机上剪下来的。你怎么是陪嫁？啊？这样上市。 喂，你好。哎，你好，请问是陈一鸣先生吗？对，是我。啊，您的简历呢？我们收到了，非常符合我们公司对人才的需求。请问您今天下午是否有空呢？我们董事长想请您进行面试。啊，有啊，那什么时间，然后在什么地方啊？那我稍后呢，短信通知您具体的时间和地点。啊，好。请问你们是哪家公司啊？ 您见了我们董事长就知道了。嗯。南京西路，下午三点。下午三点。 思源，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哎，我下午3点钟约了人在这面试，人马上就到了。陈先生，我就是那个要面试你的人。你别闹了，行不行？陈先生，请你简单的介绍一下自己。我现在没工夫在这儿陪你玩，真的，我跟人约的下午3点。行，反正简历上都有，不用看了。对了。 你有什么优点？不会真是你约我过来的吧？我一份 offer 要给你。 要不你先看看。 岗位年薪为零，但是可以升职。你可以升职为父亲、爷爷。如果你足够长寿的话，升职为曾祖也不是不可能。我知道。 这段时间你一直被拒绝，但不是你不优秀，是时机不到。你看，我们公司发现你的好，就立刻下手了。所以啊，你千万不要消沉，也不要看不起自己。对了，我们公司还给你准备了入职礼。 Thank you.
是什么？仔细看。这个职位，请携带钻戒前来就职。我相信，你一定会成为一名非常优秀的老公。思远，那 offer 我收下了，那份礼物我也收下了。我一定会前去就职的，但不是现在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我自己现在还不符合你那个岗位的需求。再给我点时间，我一定拿着一份真正的 offer 去上岗。